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每周三六零。那今天的新闻回顾，感觉上有点像是经典重生系列。有什么新车呢？现在就让我小明带大家去看一下。第一则新闻，我们先来说 JDM 跑车 ，Nissan 旗下经典的双门小跑车窈窕淑女，也就是 Fieri Zetto， 在上个星期呢就发表了全新第七代的继承者，正式取代已经发表12年的 370Z。与以往的车名后面会有一个数字不同，那这个新一代的 Fieri 就直接取名 Nissan Z， 估计是因为这个引擎排气量缩小了的关系。新车的整体设计与早前 Nissan 所发布的 Z Proto 概念车大致相同，采用一个复古式的设计风格，而同时也有不少向前辈致敬的元素，像是复刻了第一代经典 240Z 的长车头，搭配六倍式设计的优美车身轮廓。而头灯组还有水箱护罩则是启发自日规的 Fieri 240ZG。车尾部分则很明显的向最后一款涡轮 Fieri 也就是 300ZX 致敬，而 LED 灯组的点缀呢，也让这个新一代 Z 结合了复古与科技感。其实这个新一代的 Z 还是沿用了 350Z 和 370Z 的 FM 平台打造，但是原厂针对车身结构进行了强化，同时也换上了筒身更粗的 Monotube Absorber 以提升操控。前方的 Double Wishbone 悬架则采用更大的后倾角，以提升直线的稳定性，并增加了电子助力转向系统。Nissan 还承诺，这个转向系统的手感会有强大的一个机械感，依旧带给你原始纯粹的驾驶感受。这款新车将备有三个版本，其中基本版的 Z Sport 配备了18寸的轮圈，而接下来的 Performance 以及限量240辆的 Proto Spec 则是升级到19寸的 Race 锻造轮圈。而加宽的前胎呢，也让过弯表现提升了13%那么多。内装方面呢，虽然可以从这个经典的门把手看出还是沿用了 370Z 的配置，但是在中控台的部分呢，还是重新设计过了，包括导入了 12.3 寸的数位仪表盘、8寸的触屏主机，并且支援 Apple CarPlay 与 Android Auto。而复古式的空调出风口上方也维持了传统的三连环表，分别显示涡轮增压值、涡轮转速以及电瓶电压，很有一个原始气息啊。但整台车最体现原始还有纯粹呢，除了有这个手排不顾以外，就是依旧保留了这个东西，机械手刹，让你可以拉拉手在飘一飘移。而在动力方面，第七代的 Fieri 再度迎来涡轮，搭载代号 VR30DDTT 的 3.0 公升双涡轮 V6 引擎，取代之前车型所使用的 VQ37 V6 自然进气引擎。这具涡轮引擎可以在6400转输出400 horsepower 的最大马力，比起 370Z 是高出了68 horsepower 那么多，也比它所瞄准的死对头 GR Supra 的382 horsepower 还要高出不少。但是475Nm 的扭力呢，则是比 Supra 稍微低，不过比起 370Z 还是提升了110Nm 那么多。对了，这台小跑车这回的这个内装配色啊，有黑色、红色以及这个相当大胆的蓝色可以选择。染了蓝色头发的车手，你可以考虑一下。但是最让人振奋的还是这回 Nissan 为新一代的 Z 配上了六速手排变速箱，并且采用了 XCD 高性能离合器，以及通过碳纤维复合传动轴传送动力。而 Performance 版本呢，还会提供弹射起步模式以及自动补油功能。加上这个醇厚区的设定啊，我相信这个新一代的 Z 会有丰富的驾驶乐趣，也会是辆漂移神车，就和它的前辈一样。那有趣的是，这个全新的 Nissan Z 在美国售价预计将从$40,000起跳，那这个价格比起它所瞄准的 Supra 3.0 还要便宜了接近$10,000，也就算了哦，它的定价还和当地的这个 2.0 四缸 Supra 价格差不多。Nissan 会完啦。第二则新闻对我来说也算是一个 surprise， Hyundai Tiguan 要复活了。虽然说之前就已经一直有消息说这款车会复活，但是没想到美国Hyundai会在发表 NSX Type S 的活动上，那么没有预警的突然以这个无人机表演的方式来宣布预告 Integra 将会在2022年回归和大家见面。对于这个新一代 Integra 呢，原厂所给出的定位是全新入门紧凑型豪华车，并且会传承过去的这个运动化的 DNA， 在设计、性能还有这个整体的驾驶体验上呢，都履行精确不凡 Precision Crafted Performance 的精神。那其实目前官方暂时没有对这个新一代 Integra 透露太多的细节，而发布会现场的照片呢，就可以看到了这个新一代的 Integra 预计将会同样采用经典的双门设计。但是去年也有消息指出，这个 Acura 曾经在北美的经销商会议上展示了四门版本的 Integra 车型，所以这款新车最终或许可能会同时拥有双门以及四门设计也说不定。
But anyway， 从今年初这一张流出的谍照来看啊，那这个新一代的 Indigo 似乎完整度已经很高了。不过无论如何，从官方所发表的这张预告图可以看出，这个新一代的 Indigo 将会拥有相当锐利的一个头灯组设计，有点 Acura 家族设计风格的感觉，看起来很酷也很前卫。而也有网友就基于这一张图呢，绘制出了整辆车的假想图。哇，如果新的 Indigo 长这个样子，我觉得它会和它的前辈 DC2 还有 DC5 一样经典哦。现在就看这个2022 Indigo 会是北美市场才有的 Acura 专属车型呢，还是也会来到国际市场了。 Please Honda， 我们也要这样的一个 Indigo， 最好是有红头 Type R 吧。你会希望看到它来到我国，延续当年的这个街霸神话吗？接下来这则新闻还是经典再现，意大利超跑品牌 Lamborghini 为了庆祝它的传奇超跑 Countach 50周年庆，日前发表了全新的 Countach LPI 800-4， 全球限量112台，而这个112呢，这是呼应当年 Countach 的内部开发代号，也就是 LP112。1974年推出的 Countach 拥有许多经典设计，可以说是奠定了 Lamborghini 未来数十年的设计风格。而 Countach 也是 Lambo 少数不使用公牛命名的车款。至于这个最新的继承者为什么叫 Countach LPI 800-4 呢？LP 指的是纵向后置引擎，而 I 则是代表源自 Sian 的混动技术。至于800呢，则是代表车辆的马力，也就是800 horsepower， 而4指的是四轮驱动。在外形上，这台新车继承了老款 Countach 别具一格的楔形车身设计，还有就是长而低的经典矩形格栅，以及复古的方形大灯。车侧则可以看到经典的六边角轮拱，以及 Countach 标志性的 Naka 进气口。当然，经典的大牛剪刀门自然也是必备的。至于车尾，则是没有了 Countach 经典的大尾翼，反而是导入了与 Lamborghini 首款混动超跑 Sian 类似的设计风格，包括这个科技感浓烈的六角形尾灯，加上保留老 Countach 四出排气管的设计，集合了现代化与向经典致敬的演绎。这款车其实是基于 Aventador 车体架构打造而成，底盘还有车身的板件呢，均采用了碳纤维材质打造，也因此整车的重量仅有1595公斤。而它的车体还是采用特别的 3D 打印技术制造，并且有光致变色的技术，就如同飞机的窗口一样，只需要用按键控制就可以改变车顶的颜色，蛮酷的。在轮圈方面，这款超跑采用的是前20后21寸的设置，轮圈的设计灵感来自70-80年代的转轮式电话，而刹车盘呢更是采用了陶瓷材质，并且直接配置了 Pirelli P0 Corsa 轮胎，从时速100公里刹停距离为30米。在内装方面也是浓厚的致敬气息，红配黑的传统皮革内饰加上几何形状的缝线，向70年代的流行风格致敬。不过仪表板就科技感十足了，首先有这个非常酷炫的仪表盘，以及与 Huracan Evo 同款的中控台，加上支援 Apple CarPlay 的 8.4 寸触屏主机，以及与 Aventador 同款的赛车方向盘，这方面可以用战斗气息十足来形容。 V12 是大牛必备，而这个新的 Countach 也一样，它搭载 6.5 公升的 V12 赛车引擎，拥有 769 horsepower 与 720 Nm 的实力。不过原厂为它导入了 Sian 的 48V 混合动力技术，位于变速箱的电动马达由 Super Capacitor 超级电容供电，可以提供比锂离子电池高出3倍的功率，并可及时输出额外的 34 horsepower 与 35Nm 的输出。这也让这一台超跑的综合马力直接突破800大关，达到了 803 horsepower 的境界。0-100加速只需要 2.8 秒， 8.6 秒就可以破200，极速 355km/h。玩玩啊，你以为？新一代的 Countach 预计将在2022年开始交车，我们不用知道它卖多少钱啊，因为这一辆车还没面世就卖完了。而且这款混动 Hypercar 还是 Lamborghini 自己先选择潜在买家，首先你要有最少4台的蓝宝以上，你就能通过第一次的 interview， 然后还有第二次的 interview。 哇啦，好像应征工作这样子，而且还要签署协议，短期内不可以炒高价格转卖。唉，只能讲贫穷限制了我的想象力。最后这新闻，我们来讲一讲八卦。柔佛州皇室继早前在社交媒体上展示了来自韩国的 Genesis G90 是他们的最新座驾以后啊，如今王储本身又在自己的 Instagram Story 里面分享了他最新的收藏品。从照片上来看，似乎是全球限量500台定制版的顶级限量超跑 Bugatti Chiron Super Sport。虽然王储的这几个 Story 并没有说明车款，也没有展示全车，
但是从保险杆还有轮圈的设计来看呢，大致上是和 Bugatti 刚刚发表的 Chiron Super Sport 相同。而且王储还分享了这台新车上面的名牌，上面写着 One of 500， 下面呢还印上了 His Royal Highness Crown Prince of Johor 的名字，霸气。那这个啊，你买 Recon 车就没有得做了啦。Chiron Super Sport 的出现呢，是为了致敬 Type 55 Super Sport 车型。在外观上，它只做了一点微调，让空气力学更加的出色，提供更好的下压力。另外，也为了让车辆的重心更低呢，因此工程师经过精心设计，这一款车只需要在 0.6 毫秒就可以实现底盘悬吊的调节。再来一点，就是 Michelin 也特别为这一款车开发了 Pilot Sport Cup 2特别版轮胎，采用 3D X 光技术打造，以应付这一辆 Hypercar 的猛爆动力，它可以承受高达 500km/h 的极速哦。这台车搭载的是 Bugatti 的王牌，也就是 8.0 公升的 W16 四涡轮增压引擎，并搭配7速的双离合变速箱，拥有 1600PS 外加 1600Nm 的实力，比起普通的 Chiron Sport 的马力多了 100PS。因此呢，0-100加速原厂是不知道了，因为太快了。0-200加速呢只需要 5.8 秒，而0-300的加速只需要 12.1 秒。0-400的加速呢也比 Chiron Sport 快了7-8%。极速方面可以达到440 km/h， 这样的性能呢，已经是接近全球限量30辆的中级版 Chiron Super Sport 300 Plus 了。也因此呢， Bugatti 就表示 Chiron Super Sport 可以看作是奢华版的 Super Sport 300 Plus。有多奢华呢？看内装就知道了。采用高级真皮皮革包裹的座舱，还有非常精致的平底式方向盘，以及同样也很精致、高贵典雅的中控台以及仪表盘设计，全都是金钱的味道啊！这台 Hypercar 在国外要价390万美金，换算到来大概是1700万令吉这样了。就不知道我们的王子选配到来总共花了多少钱呢？嗯，我什么时候才有机会发布这样的 IG story 啊？好了，今天的这个经典版360就到这里结束。那今天讲的车都有一点特别了。老问题一句，我刚开始说的这一些车当中，有没有你喜欢的？你喜欢哪一台呢？在下方留言给我知道好吗？我是小明，喜欢这一期的影片的话，记得不要忘记给个赞，然后就是分享出去，还有当然最重要的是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大家继续 stay safe， 下回见，拜拜。